后来，过来即件咱昨有报道，讲这个为新北市三重埔转移去中华一个40岁小家人啊，伫咧回乡进前都已经感冒几啊天咯，厝边感觉怪怪，通报检验了后确诊，即摆佫转为重症。啊，这个小家人啊，是伫台北的网咖咧共掠零，即摆有真侪疑点，都要一一来了解，包括伊的感染源到底是伫咧网咖地室，或者是伫咧掠零店。 也佮伊即个一路坐车入南，是坐客运，或者是坐客停车，啊坐同一台车的民众敢爱狂烈，以及伊伫即个网咖身体都已经无爽快，已经10外天咯，为虾米拢无互狂烈着呢？这个疑点，拢互中华的乡亲真担心。 医护人员全副武装，将确诊者送上救护车。住伫三重埔一个确诊的患者，感冒10外天，走转去中华，后厝边发现通报了后，送病院确诊。目前伊的病情恶化，变成重症。病房里面病情就有一些变化，应该也知道自己身体有一些状况。那他在北部也是在万华，那从事的也是一些按摩相关的服务业。 这个40外岁姓周的小姐伫网咖做掠零的，人无爽快，转去中华，后来好厝边发现，甲中华县的卫生局通报。感冒10外天袂好，我心内测一个，随即敲电话卫生。原来是患者的兄弟，因门口洗家具，甲厝边开讲时讲到为三重埔转来有感冒的症头尔，这个厝边赶紧通报，卫生局随派出消毒车伫因兜附近消毒。 互人较紧张是，由于北部落南过程中有真个疑点，爱搁调查。伫网咖掠零，伊感染源是地点啊，还是掠零店？网咖是疫情重灾区，小那伊无被列为追踪的对象。他也不是通报的确诊个案啦，也没有筛检啦。他搭了交通工具，我们还在清查啦。初步了解，伊是坐客运的落南，再搁坐计程车转去的。 有啊，阮查囝讲坐客运车转来。无论是计程车驾驶，还是客运公车的人客，敢需要追踪列管，这有真侪疑点。即摆因为这个确诊的患者已经是重症，无法度甲问。